多多，你今天想吃什么呀？大饺子。还有呢？大鱼。那你想要什么礼物呀？海绵宝宝。<笑>好的，那你想吃什么？想要什么？苏静妈妈今天都买给你，好吗？好，开心吗？开心。<笑>苏静妈妈，你今天怎么了？好奇怪。多多啊。 你说你的爸爸妈妈已经找到了，而且你要回到自己的家了，你高不高兴？高兴，回去回家喽，回去回家喽。可是我要回了家，是不是以后再也见不到苏静妈妈了？要是我想苏静妈妈该怎么办？我不想回家了。多多，你要是想我了呀，就给我打电话，我和你张叔叔去看你，好吗？还给你买好多好多的礼物。来，耶！哎，我给你们俩照个相吧。 啊，好啊，看来我们俩拍个照吧，还没看到。看这边啊，一二三，茄子。好，快来快来，咱仨找一个吧。行，来我拿着吧。好了，嗯，来，看这里啊，一二三，茄子。好，好，大饺子劲儿，走，走喽。 多多，回去要乖乖的听话，知道吗？好好学习，长大以后变成男子汉。妈妈，我要你做我的妈妈。那怎么能行呢？你自己也有爸爸妈妈呀，以后还是你的苏静妈妈。那我叫我妈妈叫大妈妈，叫苏静妈妈叫小妈妈，好吗？好的。你的小包里呀，给你装了你最喜欢吃的棒棒糖，还有好多好多的零食。 只要你乖乖的听话，以后我定期给你买好吃的，给你寄过去。我去看你好吗？小妈妈，那你记得要来看我，一定要来看我。好的，拉钩。好啦，你该跟你的爸爸妈妈回去了。嗯，自己乖乖的，我和你张叔叔一定会去看你的，好吗？走吧。苏小姐、张先生，谢谢你们，多多跟苏妈妈说再见。 小妈妈，再见，苏叔，再见，拜拜，走吧，谢谢你了，谢谢你们，再见，再见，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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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需要的，今晚跟我说。嗯。哎，你在城里有亲戚吗？有啊，我姐我姐夫都在北京呢。哦，那挺好的。有男朋友吗？有，我大学同学。那他怎么没过来帮忙呀？他有点事儿。闹矛盾了？嗯，也没有。 就是他不想让我过来住。没事儿，跟他解释解释就行。都是年轻人嘛。你勇哥呀，可真是挺照顾你的。千叮咛万嘱咐，要我给你找个好点的房子。这房子呀，一个月4000多呢。就这4000多呢？啊，那么贵。 你勇哥真是挺好的。你勇哥呀，他能有现在的成就，也挺不容易的。当年他也是白手起家，什么苦都吃过，桥东底下也住过。所以呀，他特别能理解你们。你勇哥现在老家还有一个痴呆的姐姐，和一个瘫痪的老母亲要人照顾，他派人。 每个月都回去看望他们，妹妹呀，
以后有什么事儿，你可要多帮帮你勇哥。姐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的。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嗯。啊，我刚刚跟你说的这些呀，你心里知道就行，可千万别跟你勇哥说。你放心吧，我告诉他。行。那你就先整理整理，好，我先回公司了。嗯。姐，路上注意安全。行。别送了啊。嗯。 谢谢姐。老公，你说我们就这样搬过去了，会不会太冒失啊？没事儿。 不会影响你爸你妈呀？哎呀，没事儿，只要我妈同意了，这就没事儿。再说了，咱两口子好不容易能够双宿双飞，合法同居了，你不高兴？反正我很激动，你说呢？嗯，哎，你别装了吧，好旧了。嗯，跟你那么长时间了，比我都金贵。我说我老公的。哎，我的水晶球给我装上，这是我第一笔工资买的。知道。 哎呀，在这住了3年，突然要走，还心里有点舍不得。来来来，放这儿了啊！哎，先把东西放这儿，孩子。来，我帮你。哎呦，瞧你那点劲儿！哎呦喂，您慢点。来来来，给我。哦，你别动了，你别动了。好嘞。等一下，怎么是不是走错屋了？嗯。 这不是叔叔阿姨住这儿吗？啊，我跟你爸商量过了，这屋呢，通风好，采光好啊，那个冬暖夏凉，对孩子大人都有好处，所以呀，我们跟你们换了，把这屋腾给你们，我们住你们那屋去。哎，干儿，你妈这开始忙活了。谢谢叔叔阿姨，这怎么好意思啊？哎，怎么还叫叔叔阿姨呢？ 行了，没结婚之前啊，想叫什么都行，随便啊。结了婚以后啊，才慢慢改口呢。得此一母，夫复何求啊！是是是，行了，你就别老耍臭贫了。以后啊，这脏活累活你得抢着干，来，赶紧把东西归位。好，好 ，Yes, madam， 来，干活。好，来，我们帮你们弄点什么啊？哎，孩子们啊，这个柜子全都腾空了啊，衣服可以往这里放，包起来。 这个呢，被子多余的，你们也可以用啊。帅哥，照片放这儿了啊。哎，我说苏健，你手里拿的是什么呀？水晶球。对，这是好东西，据说可以辟邪。水晶球，哎呀，这东西有辐射，你不知道吗？嗯。再说，你把这么一个圆状东西摆在床头，到时候不小心摔了，碎了，滑着，再摔着你。弄邪乎。要是我。 我就把它扔了，要不然就送给别人吧。哎呦，阿姨，这么小个东西没关系的。再说了，这是我第一次领工资的时候买的，特别有纪念意义。你看，它还会变色呢，好玩啊！就把它放这儿，没关系的，不会掉下来的。跳起来！作为父母呢，我们该讲的话呢都讲在前面。你们反正也是这么大人了，至于怎么做？ 你们自己看着办吧。阿姨，你有点小题大做了吧？真的没事儿。宁可小题大做，也不能百密而一疏。你现在已经是一位准母亲了，为孩子应该学会牺牲一点。我当年怀赫明的时候，那反应比你强多了，我还每天强迫自己喝1斤牛奶呢。这才是一个合格的妻子和母亲应该做的。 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就这么大一球，你说你三个人在这，哎，至于的吗？妈妈也是好意啊。就你会做和事佬，不是，那，不是，有那么严重吗？也没辐射呀。西夷将军，你整天当和事佬。 但是你得讲究点方式方法，这一个女孩子自己生活好几年，人家有点自己的这个情绪爱好啊，生活习惯，这是很正常的嘛，你不要限制人家嘛。你说咱们做了这么多事，我都是关心她、爱护她呀，她倒好，第一天来。
你这顶撞我，给我脸子看！不是，你自个儿的态度。哎，不是，总而言之吧，是你小两口过日子，咱不要过多的干涉人家。这样，你就把他当着自己的孩子，这不就结了吗？不用太苛刻。对，我就是拿他当我自己的孩子，所以我才应该更严格的要求他。 看你敢往地上掉，嗯，好吧，看见没有，很老实，而且放在这儿蓬荜生辉，我觉得你的眼光非常好。老公，嗯，我是不是有点过分呀？怎么了？我刚来就闹别扭，太不懂事儿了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我妈又不是那种小心眼的人，要不然的话，她能给咱准备了这么充分，把她自己的房间给咱让出来，对吧？所以我这心里才不舒服嘛。哎呀，我。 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跟他们相处，这才第一天，明天怎么办呀？哎呀，没事儿，明天的事情后天就知道了，对不对？反正你已经住进来了，绝对不能后悔。哎，人生最难全回头的只有三件事：炒股整容、爱上不该爱的人。你呢，已经爱上我了，所以你得为我负责。哎呀，其实我就是怕。 我的性格这么直，要是哪句话没说好，哪个事儿没办好，那你不是在中间为难吗？而且你担心我干什么呀？我一个纯雄性，中国字儿的，那不就是为了和稀泥而生的吗？对不对？啊，过来，我告诉你啊，从今往后啊，你就是我媳妇儿，这儿就是你的家，知道吗？歇着，我来收拾。啊，走。啊。 哎，走你！这个东西是要放在这里，然后箱子，哎，这儿啊，哦，这是衣服，好，这放这儿，哎，不行，好了。 咱们全家都在这儿，我宣布一个事情啊，我跟你妈都已经商量好了啊，既然这婚礼事儿咱们定下来了，那就尽早行动。嗯，尽早行动也就是为了给苏锦跟她肚子里的孩子一个名分。啊，我跟你说，这事儿啊，我跟苏锦已经商量过了。您看啊，五一结婚的人肯定多，而且时间紧，所以我们决定一切从简。好，不行，怎么能从简呢？ 必须大办，而且要办得相当隆重，啊！你想，结婚是人生的大事，一辈子就结一次婚，而且婚礼又是中国人的传统。虽然说你们两个是未婚先孕子嘛，可是那也不能草率呀。再说了，苏进的亲戚呢，又都是农村的，农村人呀，比我们城里人更讲究个礼，对吧？可是咱没那时间了呀。对呀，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。 看，早替你们准备好了。很多请柬啊，我这边的亲戚呢，我都送出去了。这些是给你们的同事、朋友，还有你这边亲戚的啊，拿着吧，你们慢慢发。还有鲜花呢，我已帮你们订好了。婚庆公司的婚礼流程后天就会拿出来，到时候你们过目一下。总之，一切我都准备好了。哎呦，你什么时候做的这些？我怎么一点都不知道啊？ 你爸就是嘴把式，等你知道他们婚都结完了。哎妈，这是挺好的，但问题是那个苏进啊，在网上搜集了好多关于婚礼的帖子，我们呢就特希望加点特别的东西进去。别，那特别的婚礼我也听说过，什么新郎新娘骑着马进场，两个人坐着潜艇下到海里去，飞机上跳伞下来。 咱们不搞这些乱七八糟的，我们张家娶媳妇啊，就是要六个字：优雅、庄严和隆重。问题是，所有婚礼都一样，那还有什么意思呀？哎呀，这多好啊！优雅、庄严、隆重的。就这样，你们婚礼的日子呢，确实是定得很仓促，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。但是你们领证的日子。
我们要认真对待他。我把你们两个人的八字啊拿给了一个大师看了，他说后天上午10点钟是吉日良辰。这么快啊？快吗？孩子都有了，谁能有你动作快？不是，你说什么呢你？哎，你听我说啊，后天上午10点不许早也不许晚。哎爸，堂堂一个哲学教授。 玩封建迷信，还八字儿。这叫尊重传统，传承中华文化。谢阿姨。你看，盖上。来，结婚了。哎呦，恭喜恭喜！有时间就过来啊。没事，一定去。那也是，谢谢结婚。恭喜恭喜！对，你帮我递给他，谢谢。 恭喜恭喜！谢谢，哎，你们有时间一定要过来啊！啊，这个是我托朋友从国外带的燕窝，纯天然的，很滋补的。哎，好了，谢谢你啊，不客气，这个给你。 真的，本来我要带你位置上亲自给你的，结果你还走过来，我还以为你还在生我气呢。干嘛呀？事情已经过去了，没有必要生气。哎，你到时候要早点过来呀，还能帮帮我。好的，恭喜你哈。嗯，谢谢。请进。 我要结婚了，赏脸参加吧。哇，嗯，对了，还有一张请假条，是我的婚假，麻烦多整几天哦。好，准了，坐吧。怎么样，你这个准新娘，婚礼筹备的如何？哎，别提了，反正就那样吧。什么意思？就哪样？我跟我婆婆呢，关系处的不是很好。 现在又是准妈妈，又是准新娘，双重压力，我觉得我都快爆炸了。哎，放心吧，以你的聪明才智，没问题的。谢谢你看得起我。这样吧，我也是过来人，我就说几句。其实是这样的，这个有时候你必须站在你婆婆的立场去想想看整件事情。她这个儿子养了20几年了，突然间长大，爱上了别的女人。 他心里会没有安全感的。是吗？他这20多年的养育之恩全都白费了。要是你愿意吗？所以说，你要给你的丈夫说，要好好对待他的妈妈，而你呢，也要把你的婆婆当成亲妈来对待啊。这样子，双份的爱同时在一起，你觉得会不感化他吗？嗯，听起来还挺有道理的。当然有道理了。所以有时候啊，你可以尝试从别人的角度来观察这个问题。 或许你的心胸就会变宽大了。哎呀，如果此时此刻我站在你的角度上，我一定会给你像我这样的员工多加3个月的工资。<笑>好了，那我们先出去了，别忘了啊。哎，快了快了，我必须你一样的干啥？谢谢。哎，对了。 帮我倒隔壁要一个毛血旺、水煮鱼，还有，泡椒牛蛙、回锅肉，谢谢。我一会儿给他付钱。好的。哎呦，我呀，见过另类的，我也没见过你这种变态的。你怎么了？我在酒吧就不能吃饭呀？真逗。哎呀，不知道，我婆婆现在对我，饮食起居什么都要管，早上7点必须起床，晚上9点必须睡觉，不能吃辣的，还得天天喝鲫鱼汤。 我已经养了，你现在是孕妇，你去。对，我忘了你，你不需要，你现在是要请饮水宝。你慢点吃，你这米饭太牛了。这位美丽的小姐，你可以来给我当伴娘吗？哦，那要看我的时间了，我最近好忙。那算了。 你要是哪天不让我当伴娘的话，我就去抢婚。就这么愉快的决定啦！决定啦！哎，我们后天去哪儿试婚纱啊？放心吧，一定是 VIP 全套服务。
我得你亲自给我还你，必须的呀！哎呀，这件事情解决了，我心里就踏实多了。你知道吗？现在他妈对我特别好，把房子都让出来了，我特别不好意思。这两个相爱的人呢，对方的心就是最好的房子，张鹤鸣对你这么死心塌地，还有什么好抱怨的？嗯，我觉得也是。哎呀，要在就在以前呢，我就想当个女强人什么的。现在想一想，有了他。 来了，嗯，我这个后天啊，就要模拟考试了，所以我这两天没联系你。我知道，我来不是因为这件事儿。哎，我这次如果考试成绩好的话，那我考研就没什么问题了。我没法生孩子了。你说什么？我得了卵巢早衰。 这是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半个月以前的事儿啊。冯小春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觉得我于私知道自己生病了，故意骗你跟我结婚是吗？他们说的对，你根本不会看上像我这样的人。你说这话，你是人吗？没错。 怎么了？行行行，你别着急啊，我现在过去。老公，哎，怎么了？我要出去一趟，于私找我。啊，你们今儿不是刚见完面吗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什么事儿。哎，我先去了啊。那慢点啊！哎，不，奶，奶什么奶？ 于私，这急着白脸的把我叫过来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觉得自己傻。
我说我那么爱他，我就想要一份真心，一份承诺，他都给不了。他就喜欢的自己，就喜欢考研，就算考了3年都没有考上，还是不肯跟我结婚。现在好了，知道我生不了，就打着说我会遇到更好的，要给我幸福，跟我分手。他真这么说啊？可笑吧？ 你说的对，什么事儿都说不准，什么事儿也可能就一下子消失不见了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我不知道。你看这大街上那么多人，怎么就让我摊上了这么一个呀？怎么还笑得出来呀？就算遇到再难的事儿。 我受不了他们两个人对我轮番轰炸。别光顾着看吃这个，你声音真不错。就是音准不太好。哟，回来，四季，哎，来，有事儿跟你说。来，那这个交给你们俩。明天你们要正式登记，成为合法夫妻了。作为母亲。 我第一个向你们两个表示祝贺，谢谢妈呢，好，谢谢，那对，还有你爸，不过啊，还有一件事情，要在这之前先做掉。哎妈，您这个"还有"这俩字一出来吧，我这肝就有点颤，真的。这是我的经验，这爸，要不然您替我妈说啊，让我心里踏实点。好，你说。你看，你这孩子弄得心里都有阴影了。 我说什么呀？哎，这个，以前呢，跟苏静也提过，你们两个人的婚前协议，但是由于苏静忙着搬家呀、准备婚礼呀、回老家呀等等，忙一大堆其他的事情，就把这个事情耽误了。现在这件事情是不是可以提到议事日程上来了？ 你还真就搞了这么个东西啊！这个协议呢，以前也商量过，但是亲家说我们是霸王条款，所以呢，我专门把"平等"二字加了进去，以表示我们对亲家的意见的尊重。你别看，念念吧。我念不了。老张。 你声音好，你给他们念念啊！我不念这个，我上厕所。你坐下，想溜，听着，你念念唱也行，快点。你这么多条我都念呢，你捡重点，从第三条开始。第三条。 以方每年可以有3次以上、6次以下父母赴京小住的次数，每次住不能超过1周，人数不能超过2人。第四条，以方的亲戚来京投靠、找工作、求医求学，次数每年不得超过3次，否则不予以贵宾招待。这。 还是我自己看吧。苏晋，你们只要把这个协议签了，明天你们照常去领证，婚礼如期进行。苏晋，你在我这儿也住了一阵子了，你觉得我是那种蛮不讲理、胡搅蛮缠的人吗？不是。所以之所以要签这个协议，就是要先小人后君子。我希望这个协议一签，我们双方。 都能够恪守。你干嘛？你真要签啊？
我们先怎么办啊？你是甲方反悔了。以上协议不以法律效力来维持，仅供家庭内部调解之用。希望这纸婚约能保得我们全家安宁。但愿我们都遵守契约精神。 签完了以后啊，你把它找一个框裱起来，挂在那儿。嗯。特殊的差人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小川。别送钱，所以我们的思路不同。别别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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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
我没想到他真能拿出一个什么婚约让你签，还说什么什么平等婚约，根本就不平等啊！也怪我，你说我当时怎么这么怂啊？我但凡站出来说一句话也行啊！哎呀，行了，你就别自责了，我特别理解你。你妈那么强势，你那个时候站出来说话有什么用啊？再说了，我之前就已经答应过你嘛，我要签这个婚约的，我就当他是对我的一个考验。 听我说，手牵手，跟我一起走，过着幸福的生活。哎呀，你别唱了！明天来不及，昨天就会可惜，因为你要嫁给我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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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条路畅通啊！老婆，你就跟着我吧，真的，在通往幸福的大道上狂奔吧！哈哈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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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
你别哭，你为了他这么做，你值得吗？你哥、贺明还有他，都在门口呢，我把他们叫进来吧。有谁不想见？不见就不见吧，我陪着你。 是。
回来了。对啊，不是说人特别多吗？是，那个，但是您今儿不是课特别多吗？怎么这么早回来了？妈跟他们都换了。今天是我儿子大喜的日子，所以呀，妈给你们做顿好饭，咱们好好庆祝一下啊。苏进呢？苏进呢？加班。嗯。加班加班，他怎么就不知道回到家里给我加个班呢？只能说明您儿子娶了一个特别能干的媳妇儿，没办法啊。我先回屋啊。等等。嗯。拿来。什么呀？结婚证啊。哇。来，让妈看看啊。啊，走。在苏进那儿呢，晚上啊，等他回来，我给您看，好不好啊？站住！是不是苏进今天又因为加班，所以没去领证啊？真没去。妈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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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嘘，少理我。你听我解释行不行？解释什么呀？刚开始我是坚决反对她进这个家门的，后来她怀孕，是我从手术台上把她给拉下来的，又是咱们一起回去给她提的亲，她背着咱们去给乡亲们散了很多彩礼，这我也就不说什么了。好不容易说好你们今天去领证，可她呢？啊，她加班就不去了，这叫什么呀？这是给我难堪，下不来台，向我示威是吧？嗯，我告诉你，我巴不得她别进咱们这个家门呢。错了，我们知道，今天这日子是您精挑细选的，对不对？但是特殊情况，您……你妈，我是那个迷信的人吗？我是为这么点小事生气吗？我选今天的日子就是为了图个吉利吗？对对对，这个月每天的日子都特别吉利，明天还吉利，所以明天一定去领，行不行？我就说你糊涂，让妈说你什么好呢？我之所以生气，是因为她没有一个家的概念。她既然想嫁进张家做张家的儿媳妇，那就应该以家庭为重啊！更何况她已经怀了我的孙子，整天是上班下班的，万一出点事儿怎么办？都是你啊！你要再这么下去的话，非把她惯坏了不可。您说太对了，妈，回头我就教育她，我得让她知道我的地盘谁是地主啊？您是，这还反了！我跟您说，这事儿您不用亲自插手啊，我说的。我得让他分得清楚什么是大小猫。少跟我在这假招子啊！我现在强调的是一个概念，没有规矩就不成方圆。没错。做饭去。刚才我偷偷瞅了一眼于思，我觉得打击对他够大的。可不嘛，要不然怎么能割腕呢？哎，古藤老树昏鸦，小妹嫁错人家呀。初恋无限好，只是挂得早。要我说，就是你们男人不靠谱。给，别一竿子打死一船人啊！是，我跟方小春能比吗？要说我张鹤鸣对媳妇孝顺，那我要能排第二的话，没人敢排第一了，是不是吧？说正经的，今天没有去领证，你跟你妈怎么说的呀？不是说你公司临时有事儿，我加班了吗？你们公司怎么不加班啊？张浩明，你平时不挺机灵的吗？关键时刻怎么不会说话呀？你怎么不知道保护你媳妇儿啊？你妈还以为我这丫头怎么回事呢？这个时候跑去加班，分不了轻重啊！净往屎盆子帮我偷了口。没事儿。什么没事儿啊？哎，回去哄哄就行了。你混社会，你就是一体力活儿，讲究四个字儿：闪转腾挪。什么呀？我看回去就一顿暴风骤雨了。不会，你这太小瞧我妈了。我妈是谁呀？堂堂大学教授李雪芝啊，多么善解人意，多么黑白不分，不对，那个多么明辨是非啊！她特意让我来接你下班的，而且让我跟你说，你要多注意身体，要多补充营养，知道吗？真的假的呀？真的呀。你这不是让咱明儿接着去领证去？嗯，妈没生气，还真没生气。啊，对了，于思的事儿别跟我妈说啊，你让她多想。哦，知道了。宝贝，烤鸭来了。
谢谢，谢谢。哦，对了，那个，这是喜糖，谢谢啊。老公，我觉得这样属于你了。啊，后悔来不及了啊，走。